好，大家好，我是江波。那今天的话，我们这个模特跟大家去演示前后的2个分区的设计。那我们在剪头发的时候，除了单一的层次的话，就是组合的层次。那在组合的层次，我们上一期讲过了，就是不能够去随便的瞎组合，那你要有你的目的性啊。那你知道你到底想要什么样的效果？有的是一个层次没办法去达到的，那我们就需要2个层次。那今天这个模特非常的适合，我觉得我给它去利用一个前后的2个分区，2个层次，然后给它打造一个就齐肩的这样子的一个中发。在沙龙里面的话，这款头发的应用性非常非常的高。如果我们是剪一个层次，剪一个斜后的堆积也好，斜前堆积也好，它总是会让某一方的头发会变得特别的多，所以很难去打造出一个中发看起来前后的平衡感是最佳的一种效果。所以这个就跟大家去解决。所以我们现在开始。好，我们现在先开始分区。好，先将正中线我们先分出来。分出来以后，我们再找到黄金点，然后跟头顶的最高点中间的部分，然后我们把它分到耳上。好，每次我们剪头发之前，就第一件事情做的就是把分区先分出来。为什么要先分出来？分区就像一个导向图，把头的每一个面清晰的分出来以后，我们就知道在每一个区块里边安置什么样的技术。好，然后分出来以后，在这条线的1/2的地方上下，然后把它分开。然后两边我们用同样的方式。好，然后两边同样的方式，很好。先将顶部区域的头发先拿出来。在所有的组合的技术里面的话，我们就这一个分区，将头均匀的切成4个板块，然后把它去分出来。这样子，不管我们去放多少个技术，你就非常明确知道哪一个区域该怎么样去控制。因为在整个头里面能够去将技术完整施展开的就这4个板块，所以我们在第一个阶段里面呢，就跟大家讲过这一套理论，所以希望大家可以好好的去记住。好，然后再把它分到后部的最高点，然后将后顶部区域把它分出来。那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就变得非常简单了。分好以后，我们现在就开始。那我们刚刚讲过，我们今天要使用的是2个层次，就前边1个层次，后边1个层次。在前面的这1个层次里，我们有很多个选择，就比如说斜后的线条啊、堆积啊、去除啊，然后斜前的线条堆积啊、去除啊，水平的线条堆积去除啊，这个就是我们使用的技术。所以我们到底使用什么工具来完成它，我们要很清楚。那今天我们给它选择用一个斜后的堆积来完成前面的结构。好，我们现在开始。先设定我们有效的长度，将模特稍微侧头，对，然后我们长度设定在肩膀。好，长度我们设定在肩膀，找好我们想要的长度，两边同时设定好。分区分好以后，剪头发的速度会非常的快。对，然后同样的方式，是我们设定好。注意保持好两边的长度的平衡。那设定好长度以后呢，那我们就开始去完成这个斜后的堆积。好，向前45度，看清楚，角度向前45度，切口地面的45度。好，切口地面的45度，全部数过来。
非常的简单。那我们现在就这样去完成了。如果你想要去做这种看起来很内包的爆爆头的话，那这个方式的话是最佳的选择。好，一样的方式，45度，切口依然45度。好，注意保持好两侧的长度的平衡，不要出现一边长一边短的情况。好，完成好以后，然后我们再来完成上面。上面头发我们左右分开，然后先把它分成2层。下面头发我们跟着上部的头发一样剪它的延长线，还是90、45。剪它的延长线，听清楚，对，因为这里我们就一个层次，就一个连贯的层次，就是一个制造前面短后边长的这样的一个斜后的层次。好，这里，好，同样的方式，这样子的话，我们这边的时候呢就可以完成了。翻下来以后，就非常的简单的去制造了一个这样将脸包住的这样子的一个效果。好，这侧我们一样的方法，所以能够明白组合的原理的情况下，你在剪头发的变化的情况下就非常的容易，还有能很好的去打开你的设计的思路。好，两边我们同样的方式，全是地面的45度。好，继续一样的方法，一样的方法。好，那我们很快速的就完成了它。好，完成好以后，我们再来。斜后的堆积建立好以后，然后我们再来去把这个上面的层次稍微把它剪掉一些，看一下，梳到好，这是头皮的90度，下降一半，向前带一片，然后这个时候的话，我们这里会有一个小角，看清楚，把这个角呢把它圆掉，对，跟下部的头发完全连接。第二片，同样的方法梳过来。然后这角把它去掉，因为刚才我们这里建立了一个堆积，所以这个角会特别重，然后全部梳到第一片，好，完成它，好，全部完成，梳到第一片来，完成它，好，全部，好，梳好以后，这3片头发都汇在了一起，所以我们再将第3片的头发梳回来，然后去把它的这里的后边的角，大家看一下，然后把它拿掉，对，要不然这个位置的话会显得特别的重。好，拿掉以后，我们去看整个堆叠的面，从前往后整个堆积的这个面就这样子形成了。这边一样的方式，好，同样的，看到这个角一样的，我们将它剪掉，将它圆掉，跟过来。好，同样的方法，一样的，全部剪掉。第3片一样的方式，还是梳到第一片来。好，好，然后再第3片的头发再梳回来。好，第3片头发梳回来，把这个角拿掉它，然后继续把这个角去掉。好，去掉以后，我们来看前面的层次，然后我们就快速的就完成了，所以它能很好的制造这种小脸的效果，然后颈部也会很容易去包裹住。那我们现在再来完成后部。
好，后面的头发的话，两边梳过来，梳到后面，我们看到这里的长度梳过来以后，后面就看到了引线，所以我们跟着这里的长度，然后去把它剪过来。好，跟着它，去把它剪过来，跟着它，向另外一侧，然后去进行连接。好，向另外一侧。向另外一侧连接过来，注意保持好两侧的长度的平衡。好，完成好以后，长度我们设定好以后，那我们就是后面的层次。刚才我们讲过，就是后边是一个层次，前面一个层次。前面我们用了斜后的堆积，那后边的话我们就只能用斜前的堆积。那为什么要用斜前的堆积，不是去除呢？前面重，后面这么轻，它这个长度搭配起来就不太合理，所以我们还是需要后面保留一定的重量。梳好以后，大家注意一下这里的细节，这是90度，跟地面计算下降一半。好，然后我们看到这个小角，然后稍微把它拿掉一点点就好了，把它剪圆一点，不能剪平。为什么？因为剪平以后，它下来这里会有一个凹进去的部分，所以把它剪圆一下，这样子的话，在整个后部它就容易这样子去包裹进来。好，然后我们开始做斜前的划分，向后带一个发片，那同样的去把这个小角去掉就好了，就这一点点。好，然后再到继续做斜后的划分。一样的，梳过来，然后继续，还是做斜后的划分，向后带一个发片，好，梳过来，然后一直这样子剪到耳上，然后前后的区域就很好的就拼过来了。OK， 好，然后另外一侧，同样的方法，只是去掉这个小角。好，同样的去掉这个小角，向后带一个发片，去掉这小角，向后带，千万不要带的多了，一直把它剪到耳上的部分。整个后边的堆叠的重量我们就出来了，然后再到头顶。好，还是沿着下边的头发梳理，平行地面下降一半，剪它的延长线。我们看到下面的引线，这就是它的延长线。好，继续一点放射，向后带一个发片，跟着下面的引线，跟着下面的引线，我们去把它剪掉。好，继续一样的方法。跟着下面的引线，好，一直剪到耳后，还是跟着下面的引线，好，看清楚，剪好它，然后再侧，同样的方法，继续一样的方式。跟着下面的引线剪好，跟着下面的引线剪好。那在这里我们制造了这里重量的时候，两个斜后的堆积跟斜前的堆积，所以上面这个区中间会有个角，我们把中间这个角找到头顶最高点到黄金点的部分，分成半圆的发片，看一下。好，垂直头肌，你看这里会有个很大的角。垂直头肌，大家看到，注意把这角剪掉它。好，然后再来，好，还是继续划分垂直头肌，然后一直把这个角去下来，一直把这个角去掉它。
再来继续。好，然后另外这侧同样的方法，垂直投击，看清楚这个角，找到引线，去掉。好，垂直投击，找到这个角的引线。找到它。好，剪到这里的话，我们整个结构让它下去。好，太多了。我们整个这样子一个中化的结构就完成了。哎，好。前侧的部分，我们制造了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包裹感，然后利用了这个斜后的堆积。后部的部分，我们利用了斜前的堆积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那这是斜后的堆积，利用了斜前的堆积，所以刚好在这里产生了这样子的一个中发。然后对于中发来说，这是一个最经典的结构的一个搭配，大家可以好好的去尝试一下。对，那我现在开始给它进入基础吹风。好，刚才这是完成的基础吹风。那完成好以后，我们大家可以看到，就是这样子的话，可以将前侧的脸型，然后充分的去把它包裹住。然后再往后看的时候，就是整个后部，因为我们使用了斜前的堆积，所以它的这个后边没有那么厚，这样子往前推着走。
对，这是这个结构。那我们现在跟它去做它的修饰。OK， 修饰的话，我们从前向后，先找到头顶的最高点到前额中央点一半的地方，先分到耳上。对，先将脸颊的部分的头发，我们先清晰的先看到。对，修饰我们分为3步：发尾、发根，然后发中。所以我们先从发尾开始。好，梳上来，看清楚发尾，在发尾2厘米的位置，要均匀的去做点点。好，均匀的去做点点，听清楚这句话就是。下面有点看不清。然后我们再来，好，下面的头发我们把它第一角度把它梳下来，要看清楚切口的面，然后我们再来去下刀。好，所以一定要看清楚。就一定要看清楚切口的面，再来。有很多的发型师在修饰的时候就不关注这个，就随便剪，剪完以后，结果发现我们想要的效果完全没达到，是因为你拉离了它的角度，发生了这种变化。好，完了以后我们再来到发中，为什么这里到发中？这是发际线的部分，所以不能特别靠根。好，然后我们现在来调整发量。发尾做好了以后，我们现在就考虑做发中还是发根，因为这里不能做发根，因为这是表面的头发。所以我们从发中的部分，好，做一些等层次的调整，这样子的话，头发的整个线条就完全的被做出来了。好，然后下边一样的方式，从发中的部分，好，等层次的，把它拿掉。所以修饰的时候，大家一定要非常非常的明确，你知道你自己在干嘛，就是我们到底是在做发根呢，还是在做发中呢，还是在做发尾呢？目的是什么？你要很明确。好，这一片，然后完了以后，我们再到第2片，在这条线的1/2的地方分到耳后，然后你看，我们整个下部的这条线也就会被同时看到。好，那梳下来以后，我们还是用最低的角度看外线的样子，然后去做点剪，将每一丝的发尾充分的看清楚，把切口把它去弱化掉，然后再来，再到下部的，好，继续。角度一定要低，不断的去观察你的外线的样子的变化。同样的方法。好，一定要看清楚，尤其是这一层头发。非常非常的重要。有很多人剪完这样的中发，然后后边像个这种看起来特重，感觉所有头发都压在这里，所以外线这一块的头发的话非常重要，尤其是这几刀。好，然后发尾这里我们做柔和以后，然后就是做发根，然后跟发中的量。那这个部分也不能做根，为什么？因为这里头发还刻块要扎起来，所以尽量的不要把发根去掉。好，那我们不能去的话，去哪里？去发中。好，去发中的部分。所以同样的方式，我们去发中的部分。好的修饰可以让客户洗了头以后，更好的去将头发去还原。还有让头发的再现性变得更强，
这就是为什么我们要去调整。OK， 这第2层完了，我们到第3层。这块头发的话，到它第3层，所以每一层头发的话，我们都要知道它的具体的位置在哪里。好，梳出来以后，然后我们再来看整个发尾，先将尾巴做柔和。好，先将发尾充分的柔和住它，然后再来调整发量，看角度拉到跟地面平行。这块的刘海的话，我们这块的发量，我们可以去的稍微靠根一点，对，从发根5厘米的地方开始操作。好，你看我们会去的相对讲会比较靠根，这样子整个头发的这种树状感会被打的会看起来会非常非常的舒服，所以表面不会有看到任何的剪切痕迹。然后再来，好，然后第3层下部梳出来以后，我们还是先将发尾柔和。OK， 那我们现在开始操作第4片。就我们修饰的话，一个头尾就基本上也就这4片的头发，你只要记住这4片的位置，然后把每一片的头发的发尾、发根、发干，你知道怎么样去操作的时候，那就非常非常快了。这里的话，我们表面层不要去，好，还是好，然后我们把它拿掉。同样的方法，好，梳出来了。好，继续。记住，一定要保持均匀的，将每一丝头发都剪到，把头发里面的空间感给它去制造出来。那我们现在可以去清晰的去看到，这侧是我们调整过的，这侧是没有调整过的，所以就变得非常的清晰。这边是被调整过发量的，这边是没有被调整过的。我们现在可以看到两边明显的这种对比。对，现在我们去开始操作另外一侧，这侧一样的方式，我们还是找出第一片，好，找到它切口的引线，也是，好，在切口2厘米的位置，均匀的将头发，然后去把它做均匀。好，做好以后，我们再来到发中看。好，等层次的把它拿掉，然后再到下边。好，下部的话一样的角度放低，然后看清楚你的引线，头发的切口。还是发中的。好，它就完全两种感觉了。然后再到后部的第2层，好，外线。同样的方法，还是把所有的头发最低角度梳出来，看清楚外线的样子。一样的方法。
好，还是外线做好，做好以后，然后外线这里处理的时候，我们不能太靠根，还是从发中的部分。好，记住从发中的部分。好，完了以后我们再到第3片。好，第3片我们拿起来。好，先把发尾做柔和。然后完了，我们再来去里面的亮。好，这是好，这个我们会去的稍微靠根一点。好，然后再到这里。好，再到第4片。好，然后去完以后，我们再来去根部。尤其是我们在要做造型啊、做烫发的时候，就这个去亮就变得更加重要了。对，就完了以后，很能最大限度的是将你烫的这个卷，然后变得更加的看起来协调。所以修饰是除了结构以外，最能够去直观改善这个头发结构的这个样子的。那我们剪头发、剪结构的时候，放长前面啊，或者是剪短后边啊都可以。但是剪完以后，这个结构就已经固定了。那你再想改变它，唯一的选择就是我们利用修饰的薄厚，来将头发的本身的质地，然后进行改变，让它产生不一样的这种效果。好，完了以后，再来，我们还是好，我们去观察这个头发，还有哪里厚的。那我们还是需要调均匀。好，所以在去亮的时候，记住，均匀是我们衡量去亮的唯一标准。
不管是从前往后也好，从后往前也好，就每一丝的头发都要表现出它看起来像融合在一起的感觉。好，然后基本上这个手就做完了。对，那我们看一下这个修饰完以后的整个的样子，对，大致的我们形状就出来了。因为我们用了斜后的跟斜前的这个技术，所以前侧的话我们会看到就是有一个非常好的向后走的一个效果。后面的话我们用了一个斜前的技术，所以它是这样的过来，就形成了一个方向非常的舒服的一个这样子的菱形的一个面。对，所以在沙龙里面做这种肩膀的中发的话，这是一个非常经典的层次的搭配。大家学会了吗？那我现在开始给它做造型。好，那这就是今天我们做好的这款菱形的这款中发。在这两个层次剪的时候，就是大家一定要特别注意几个点。第一个的话，就是在做斜后的堆积的时候，你的角度要注意控制好，角度不建议太低，做偏高的堆积，那这个位置看起来的话会稍微既有重量感，然后也会显得有一定的这个动感。然后后部的话，建议大家不要太高，在后部这里做堆积的时候，往前的时候就一定记住，就一点点的角就好了，要不然的话后边这个浑厚度、圆满度就被你很容易给你减掉。然后第三个的话就是前后区拼接的时候，前后的位置拼接，因为它是两个区，这个往前带，这个往后带，所以这里会有很大的一个角，注意把这个角把它去磨掉就好了。然后还有就是最后的修饰，我刚才跟大家在修饰上面讲了很多，所以希望大家能够去重视修饰，因为修饰是唯一一个能够改变你结构质地的最重要的一个技术，一个选择。对，所以控制好你的毛量，然后能够让你的结构看出不一样的一个效果来。大家学会了吗？那造型的话我们就比较简单，然后只是用夹板把它带顺，然后抛个弧度就好了。然后烫发的话一样的，用一些弧形夹板，大家可以把它这样子去带一下，就带光泽一点，带一个弧线这样子过来。这个头发的话不建议大家做太卷的造型，都太做作了也不好看。还有烫发一样，也是不要烫得太卷。就我一直觉得就简单的头发看起来就容易显得看起来比较高级，太复杂了，太繁琐了，第一客户也难打理。还有一个的话就是，当客户走出门的那一刻，你一定要知道头发的样子会变成什么样，所以你一定要对你剪的头发做的技术要有很强的就是个人的体验感。就没有强的体验，我觉得就没有强的销售。所以大家在剪每一款头发的时候，一定要去有客户思维，就是你的客人在使用你剪的这款头发的时候，就是那种它的方便度。所以千万不要只是为了让自己觉得啊这样子好玩啊，或者这样子好看，去跟客户做这些东西。好，然后每一片我们就均匀的把它去带一下就好了。好，顶区的头发一样的，我们就把它带顺就好了。发根这里自然的带松就行了，不用刻意的带得很高。你带的太高了，显得看起来有些成熟，就把它自然的带顺就行了。记住，不要太繁琐的造型，就越简单越好。
因为这种头发，如果你夹得太卷了，或者是太过了，等客人出去风一吹，那头发就看起来特别的不舒服，会让人。对。好，那我们最后一片就完成了。是表面的头发大家注意，不要夹得太松，带顺就可以了。抛一个弧度。因为它这个层次已经搭配的，我觉得已经很好了，所以不需要太过的造型去呈现它。好，那我们现在给它打一点东西。好，这是整个形状造型完的效果，就看起来比较简单，看起来非常的知性，也非常的自然，显得也非常的优雅，特别的适合在沙龙里面，比如说20岁到30岁的这些女性要剪一些中发的时候，这是一款就是非常值得你推荐的一款头发。不管是从烫发上也好，还是从染发上也好，还是从设计染上也好，它所承载的项目也会非常非常的多，然后表现的女性的味道也会特别特别多。如果大家想要去看起来更加的可爱清纯一些，可以做一些薄薄的刘海，也可以把它放下来，然后加入一些发尾的一些简单烫发也 OK。所以这款头发的话，在沙龙里的中发的时候，如果你想要去抓住你的客人，这个是你肯定要跟顾客去推荐的。所以大家好好加油，学会了吗？